本期话题：牛大力的功效与作用点。黄世静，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中医老年病科主任医师。牛大力呢是一种豆科植物的一种根，在南方比较多，所以呢它主要是具有补虚，那么润肺，对于慢性咳嗽、咳喘或者体力下降这些呢，它具有较好的作用。现在对于癌症方面的研究比较多，同时还有一个呢，它就生活方式疾病，它因为提高人体的生命功能嘛，对细胞代谢啊、改善代谢啊，或者调节就是神经啊，这些都具有较好作用，还可以一定程度上预防三高。所以呢，它是一个现代研究用的越来越广，主要2个功能：润肺，还有个就是舒筋活络。